姐妹平安。感谢主，我们在今天晚上用祷告来聚集在神的面前。我们现在从座位上面起立，我们一起来说：我们的神是信实的神，哈利路亚。永远不改变，依靠耶和华的人，好像西安山。哈利路亚，永不动摇。一起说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永不动摇。我们再说一次，哈利路亚，永不动摇。拍手将荣耀归给我们的主。我们要称颂我们的主是丰盛的主。我们要称颂的主是他的应许不改变，阿们吗？我们的主耶稣基督，神在他的应许里面，透过耶稣基督要成就在你我的身上。所以今天晚上我们要一起来颂赞我们的主。我们要透过这段的经文，我们来宣告我们所认识的这位上帝是怎样的上帝。邀请大家一起来看尼希米记的第1章第5节，一起来宣告说：上主天上的上帝啊，你是至大可畏的，你向爱你并且守你诫命的人信守你的约。我们这位神是怎样的神？是天上的上帝，就是掌管万有的，他是至大可畏的。但是最重要，他是守约什么？施慈爱的。他在基督耶稣里面的应许都是是的。他要成就，他要应许。所以弟兄姐妹，在你的心中，在你的生命当中，经历了许多这一些的应许，我们要来称颂他，我们要祷告，我们要赞美他。你过去如何经历，我们向上帝来颂赞，将一切的赞美都归给他。弟兄姐妹，我们开口同声来祷告，我们开口同声来经历他奇妙的作为，我们来颂赞他。赞美你。
天上的上帝，在万神之上掌管万有的神，我们颂赞归于你，赞美你的慈爱，赞美你的创造，因为你所有的创造都是为了我们的人，你创造我们人按照你的形象，你看为甚好，你把一切所有美好的事物，就是要赏赐给敬畏你的人。天上的上帝，你也是大而可畏的，我们应该要敬畏你，一切的万物都要敬畏你，因为你是守约施慈爱的。你在基督耶稣里面要应许我们能够得着永生，你应许我们能够得着盼望，你应许我们能够得着圣灵，让我们得着自由，让主基督的灵在我们里面释放我们，坦然无惧来到天父施恩的宝座面前。主，我们要将一切荣耀颂赞都归给你，愿你的平安喜乐盼望赐给凡敬畏你的人。愿我们的祷告蒙你垂听，我们这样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我们再一次的重新来到神的面前，相信这个深不见底的爱，在今天晚上更要更多来触摸你。相信圣灵在这当中的运行，包含了爱你、爱我、爱我们每个人。圣经里面说，天父何等爱我，不管做对做错，爱我一样多。认识你之后，不再为自己活，愿神灵帮助我，能经历你更多。我们从头一起来。圣经里面说，天父何等爱我，不管做对做错，爱我一样多。认识你之后，不再为自己活，愿神灵帮助我，能经历你更多。深不见
其的多，多么的多呢？就跟你我的头发一样多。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数过我们的头发吗？不可能，因为我们只是人。但有一位神，爱你的神，他竟然数过我们每一根头发。他的恩典是何其的多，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好不好？就这个时候，我们就来数算我们的恩典，好吗？就从今天早上开始，我们所领受的，我们所有的是什么呢？当我们一开口的时候，我们就知道，原来我们拥有的是这么多的，因为我们最重要是拥有这一位爱我们、赐予我们一切福分的主，好不好？弟兄姐妹，我们来根据神的话语，我们一起来读神给我们的话语，这样说。皇帝问我，你有什么请求？我向天上的上帝祷告，然后告诉皇上，如果陛下开恩，愿意答应我的请求，请让我回犹大地，到我祖先埋葬的那城去，让我可以重建那城。皇上答应了我的请求。那时皇后正坐在他旁边。皇上问我要去多久，什么时候回来，我告诉他，他就准我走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不管我们在世上生活是什么境况，没有人可以抵挡这位神。他如果要赐福于我们，他要帮助我们，谁能够抵挡？亲爱的弟兄姐妹，好不好？就这个时候，我们来数算恩典哦。愿我们在神的面前，我们一一献上我们的感谢，好不好？我们就开口吧，开口来数算神的恩典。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哈利路亚！主，我们如今可以站在你的面前。主啊，是因为你的恩典，主啊，是你的拯救。主啊，我们是什么人，你竟然爱我们。主啊，我们这么微弱，主啊，我们这么微小的人，主啊，你竟然来看重我们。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是你用你的大能大力来拯救我们的。主啊，我们在你的面前，主啊，你竟然是看我们为宝贝。主，我们谢谢你。主啊，在我们的敌人面前，你为我们摆设宴席。主啊，在我们需要的时候，主啊，你侧耳听，你睁眼看我们。主啊，你真的是把我们当那眼中的同人。主，我们献上感谢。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谢谢你，我们是你用大能大力拯救回来的。主，你宝贝的儿女。主啊，我们原是不配，但主你竟看我们为宝贝。主，你称我们为你的儿女，因为你教导我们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主，我们谢谢你，在这地上我们生养我们的父母，或许我们没有办法真正体会什么是父亲那个完全的爱，但是主啊，你自己，主啊，你自己，主啊，用那个无私，用那个完全的爱，无条件的爱，你来爱我们。谢谢你，让我们在困境中的时候，我们仍然可以来祷告。主啊，让我们在那个绝境中，我们仍然能够来赞美。谢谢你，因着你就是一切的答案，因着你是我们一切的盼望。主，我们献上感谢，因为主啊，你是这位唯一爱我们、拯救我们，到如今都拯救我们的主。主，我们谢谢你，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圣灵，请你来充满我心，我需要你恩膏充满我灵。圣灵啊，我好爱你，我的灵让你坚定，而每一天我要更深爱你。圣灵，请你来充满我心，我需要你恩膏充满我灵。圣灵啊，我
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更多来敬拜，我们更多来向主我来说。要追求我们要追求你，我将我们的生命献给你。主啊，你来亲近我们，你来触摸我们，哈利路亚。更新我灵，无人能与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要追求你，主，我将生命献给你，牵引我更亲近你，你大能更新我灵，无人能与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要追求你，主，我将生命献给你，牵引我更亲近你，你大能更新我灵，无人能与你相比。主，我仰望你的容颜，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们再说一次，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敬拜你，在灵与真理里。我邀请大家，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们要来到主的面前，我们要开口来祷告。当我们真的在圣灵的当中，在真理的当中来敬拜的时候，我们第一个感受到的会是什么呢？就在我们今天迦南之声的经文，也是我们今天要来宣告，要来再次在神面前回转的经文。我们一起开口来读上面所写的经文，我们一起说：上主啊，我日夜为你的仆人以色列人民呼求，请眷顾我，听我的祷告。我承认我们以色列人犯了罪，我的祖先和我都犯了罪。我们恶意反抗你，没有遵行你的诫命，没有守住你借你的仆人摩西颁布给我们的法律诫命。当我们真的在圣灵和真理里，我们真实会感受到我们生命是需要认罪悔改的。所以我们要来到主的面前，我们要开口来祷告，求圣灵来光照我们的心，使我们知道我们在什么样的事上来得罪他，我们更是知道属有赦免之恩。当我们愿意来到他面前，承认我们自己的罪，承认我们自己的恶，更是承认那个我们明明知道我们却是故意犯罪的，我们恳求主来帮助我们，恳求主来赦免我们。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主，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要开口向你来认罪。主啊，我们好像就活在那嘴唇不洁的民中，我们就是那嘴唇不洁的人。主，在今天的晚上，你邀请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不论是有意无意的罪，主，你说当我们愿意认自己的罪，你是信实的，你是公义的，你必要赦免我们的罪。
主啊，我们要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我们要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要来到你的面前，不再让罪恶阻挡我们与你的关系，不再让罪恶成为那个隔阂，而是我们愿意承认，主啊，我们真的是在自己里面失落了。主，我们要回转到你的面前。主，你赦罪之恩，将我们连在主你的身上，将我们再一次与主来恢复那关系，在主耶稣基督的宝血里面。主，你释放我们，你让我们与你重新来连接。主，你让我们的生命就像这首歌一样。主啊，起初我们是感受到你的爱，但如今主，我们也爱你，我们要来爱你。谢谢你，主，你透过今天的晚上再次邀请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弟兄姐妹请坐。感谢主，今天晚上我们牧师汪瑞英牧师就是新加坡三一基督徒中心过去派到台湾的大使，宣教大使过去他在台湾10几年来帮助台湾众教会透过小组能够来经历上帝在我们的当中来领受他的圣灵，领受神的恩典好吧，我们拍手来欢迎我们的欧牧师在我们当中谢谢游牧，所有的长子弟兄姐妹平安。很高兴能够来到台湾，也能够来到呢这整个你们的教会，能够一起的来敬拜。那么凡是认识我的，跟我挥挥手吧。凡是呢你说哎呀牧师你是谁？那么你是新朋友了。当然不是，你们是新朋友，神的恩典。所以谢谢呢游牧跟牧者们还有整个长子，让牧师能够有今天晚上跟大家分享神的话语。今天是你们的祷告会，你期待神摸着你吗？期待吗？我们可以每天来祷告会，那么我们的心是否能够更加的来敞开？你我呢来到这整个呢神的恩典，来到神的至圣点的时候呢，我们说主啊，让我们能够更加的来敞开，不只是来敬拜，来仰望，来领受从神而来的话语 Amen。 那么在新加坡呢，我也在祷告的过程当中神一直给我这整个的经文，因为我说主啊，你把台湾的门开了，让我能够有机会进来。那么神，那你要跟台湾的众弟兄姐妹讲什么？所以神呢给我这整个的经文这整个经文来，好，来我们一起来背可以吗？来，我们一起来把这整个经文一起来念。来，弟兄们，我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直跑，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召我来得的奖赏。腓立比书3章13到14节。所以从这整个经文里面，你可以看到这整个经文重要吗？很重要。我们知道保罗在写这整个经文的过程当中呢，他在鼓励这弟兄姐妹，在我们的生命的里程的过程当中，记住只有一件事。保罗说我只有一件事，那就是什么事？在我们的生命里程，我们都以为呢，我们都自己已经得着了。在这疫情的当中，3年呢，快吗？快也很快，慢也很慢。这3年里面呢，到底为什么疫情会发生？到底为什么能够会有疫情？很多时候我们根本不明白，请问你有答案吗？有时候你说有啊，神在惩罚我们啊，我们得罪了上帝。那么转过来讲呢，我问我自己，我也问大家，在疫情的当中呢，这3年里面呢，神在跟你说什么？神在跟我说什么？阿们。有没有反思过？在这3年的当中呢，我们可以埋怨，我们可以很不高兴，我们可以各种各样很负面的东西。可是重点是神在跟你说什么？那你怎样的来回应上帝？
今天神跟你说什么？神跟你的婚姻说什么？神跟你的家庭说什么？神跟你的小组在说什么？神跟你的教会在说什么？神跟你的国家在说什么？今天我们就很真实的来面对，在疫情的当中喜乐吗？有没有人在这3年的疫情当中很喜乐的？有吗？没有人举手对吗？你说哪里可能？牧师这3年喜乐可以笑啊，对吗？神经病怎么能够在这疫情的当中，这3年里面怎么能够喜乐？为什么？因为个人的生命很被挑战，被关起来了。我们在我的国家里面呢，我们欧牧呢，2019年在这里。那么我回家的时候呢，在2020年就要过年还没有过年之前呢，就被通知了，整个教会也全部关起来了，所有的百姓必须在家里关了，过年自己过吧，很真实性的。所以你的生命呢，完完全全呢，又进入了另外一个阶段，进入了另外一种的生活。真的不明白，真的不了解，教会呢全面性关。来过我教会的可以知道，这整个场地是 super 大，就是够大。走来走去呢，只有我跟我的这整个录音的这弟兄，整个场地就2个人，你看我，我看你。当我回去这整个场地呢，在录这整个信息的过程当中，我哭了。我说主啊，这整个教会原本是这么热闹的，周末是这么多，好多千人来的这整个聚会，现在这整个聚会所里面呢，在整个场地就我跟这位弟兄，因为呢政府说只有2个人，所以他看我，我看他，因为呢我在讲道，他要录我，而且也不可以讲话，都是哑剧。这整个哑剧很简单的，就后面他看着我，看着我 OK 了没有？就是3、2、1录了，就是快点讲道了。难过吗？很难过的。我相信呢，在你们的教会呢，游牧呢跟同工也走过这段路程，是真的不容易。敬拜主呢辛苦吗？辛苦对吗？你们有没有录啊？有没有录这整个敬拜主？都有的吗？这整个敬拜所以一样的，我们那边也一样的，在整个里程的过程当中呢，都一样的来面对。重点是我们必须要问的是，我在这整个当中，神在说什么？那么我在这整个疫情当中呢，我学会了什么？我的个人的生命，神你在说什么？我跟你的关系到底到哪里？因为在疫情的当中，我们可以很沮丧的；在疫情的当中，我们可以很偷懒的，有吗？不要举手。有人已经很老实点头了，有人马上看地板了都有。在疫情的当中，我们的生命呢，属灵的生命到底在哪里？反正有祷告没祷告，有读圣经，没有人知道。反正呢，我看 YouTube 有看没有看，线上的聚会有看没有看，没有人知道。我们今天在牧者呢，在对话呢，在这整个线上呢，我们上半身穿得很漂亮，下半身不要看，对吧？都有啊。在整个疫情的当中，你我的生命到底在哪里？你我呢，跟上帝的关系到底在哪里？有对齐吗？跟上帝一致吗？我们必须要思考，我们必须要反省的。我们不能够每一天就这样过日子。所以个人的生命，然后进入婚姻，原本夫妻上班呢都没有时间回来吃晚餐，现在差不多每天都能够吃晚餐，而且花的时间又在一起这么多，那你就听到声音受不了。不在的时候呢，就说为什么你没回来？回来了，现在天天在一起，24小时，你说受不了了。那我也听到很多的姐妹就说：“哇，牧师要煮早餐、午餐、晚餐，而且煮了这么多餐还不开心。”婚姻出问题了，离婚率就很高了，很真实性的在这疫情的当中，家庭也出问题了。家里的孩子呢，天天要跟你在一起，原本要去上学的，现在都怎样，都要上这整个 Google Meet 了，或者 Zoom 呢去上课，对吗？你们台湾天天要在一起了，而且如果房子大的话还有空间，房子小的话呢，挤在一起，生气吗？吵架吗？都发生了。家庭都发生各种各样，在孩子跟父母的关系，跟弟兄姐妹的关系都很真实性的发生了。
这整个问题。那么家庭到底在哪里？在疫情的当中呢，家庭的关系在哪里？有没有跟孩子更亲近？有没有跟父母更好？还是呢，各自都不讲话？很真实的，我们要回应。当我在分享的过程当中，请你也坐在那里呢，反思。在这3年的当中，我跟上帝的关系；在这3年当中，如果是结婚的夫妻之间的关系，那有家庭有孩子的，你跟你的孩子的关系；那么没结婚的，或者呢跟你的父母、跟你家里的弟兄姐妹的关系到底在哪里？很真实性的，在疫情的当中，我跟弟兄姐妹的关系在哪里？我跟整个教会的关系在哪里？当教会呢能够回到呢这实地的敬拜的过程当中，我要回来吗？给你们自己一个掌声吧！你们都连祷告会都来，很棒，很棒。因为有很多弟兄姐妹都在想，我实地这整个呢，在实地里面，我真的聚会需要回来吗？还是我已经在线上，根本不必回来了，反正都一样，而且呢更享受。为什么？因为呢，我也吃早餐没吃早餐，我也刷牙没刷牙，我也梳头发没梳头发，都没关系，因为没人看。讲得更白，懒惰、惰性就在那完全的进入了。你到一个地步呢，我们是否真的很敬畏上帝？我们是否到一个地步呢？我们真的在敬畏我们这位上帝？我们在敬拜赞美，或者在敬拜赞美的过程中，我们真的有敬拜赞美吗？还是呢？哎呀，这个不重要了，吃个早餐了，或者睡迟一点。不要举手，如果你是这样的话，不要举手。可是这是很真实的，回到我们个人的生命。所以这里呢，保罗再次的说什么？不要以为我自己已经得着了。我们可能信主20年、30年、40年，那又怎样？我们可能在教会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头衔，那又怎样？重点不是这些，重点是就在此时此刻，你跟上帝的关系在哪里？你跟上帝的关系在哪里？保罗自己本身他说：“我不是以为我自己得着了。”我们都知道保罗是个很伟大的人。可是他说我只有一件事情，就是忘记背后。请问你保罗的背后呢辛苦吗？保罗的生命呢很挣扎吗？很挣扎。完完全全怎样不相信这个道，而且呢把神的仆人呢都怎样绑起来了，逼迫了，还看到这整个司提反完全的被打了，而且打死了。保罗有参与的，那时候是扫罗。当他真正成为呢这整个主的仆人的时候呢，谁相信他？因为他就是跟他逼迫者，谁敢相信他？没有人敢。到底他是真的改变了吗？这生命真的有见证吗？扫罗的生命成为保罗是真的不简单，直到他遇见了这位上帝。使徒行传里面的第9章，好多章，这整个你去看，他遇见了这位上帝，遇见了上帝跟他说：“你干嘛逼迫我？你干嘛逼迫我？”他在想，到底谁跟我讲话？那股声音，那道光照进来，保罗就完全怎样瞎了，改变了。这道光是谁啊？上帝。这声音是谁啊？圣灵。他遇见了真正的上帝。耶稣说：“我就是真正的耶稣，你干嘛逼迫我？我就是那真正的上帝，你干嘛逼迫我？你干嘛要逼迫我的羊群？我就是这位上帝。”保罗的生命遇见了这位上帝，扫罗的生命遇见了这位上帝，成为了保罗。请问你我呢？在疫情的当中，我们是否有遇见这位上帝？你我的生命在此时此刻，在疫情的共存的当中呢，我们是否有遇见这位上帝？因为真正遇见上帝的生命是完全改变的生命，是以耶稣基督为中心的，而不是以自我为中心。阿们。以自我为中心，每样都是我的我是特别的大。可是呢，以耶稣为中心的神的百姓，是以耶稣呢是越来越大，我是越来越小。阿们。而且我们的出发点，我们的想法，每样都是以耶稣为中心，以神的国度呢成为那优先权。不是我得着什么，而是我能够给了什么，使到神的国度能够继续的扩张。在整个疫情的当中，在整个生命的历程的当中，
保罗的生命是真的很痛苦，最终也被打，也被骂，而且在整个船上呢碰见海浪，生命呢最终都在怎样被关起来了，最终死了。所以他说呢，在活着的时候，他说什么？我只有一件事，就忘记背后。让我背后呢所遇见的各种各样的挑战，我生命中所遇见的很多不如意的事情呢，我要把它怎样忘记了。使得我能够忘记背后，我才能够努力的向前。一样的，在这3年的疫情的当中呢，你我的生命到底到哪里了？我们的婚姻，我们的家庭，我们跟神的关系，我们跟人的关系，我们跟教会的关系，还是否能够忠于教会？今天我们很多人说，我们要忠于上帝，阿们，因为上帝看不见，很容易忠啊，对吗？看不到啊，上帝啊，忠于你。好，我忠心的来归向你，可是我看不到你。你真的真心的，好，真心的来归向这位上帝，忠于这位上帝。那你要真心的来忠于你的牧者啊，忠于你的属灵的领袖啊。因为牧者是上帝给的，上帝所派遣的。因为呢，牧者是能够看得见的，上帝是看不见的。所以我记得在我的牧会的经历里面呢，我有一个神学生。很优秀的一位神学生，他就是跟牧师一起同工，或者传道也好。那时候呢，所以他就每次有一次呢，我们在开会的过程当中，我就跟他讲，我说：“传道也好，神学生也好，我们都是半工半读。我说你就去准备这封信嘛，我就跟你讲要写什么。我讲完了，我说你去把它写出来。那写了我就签名，对吗？因为我需要寄出去给所有的领袖。那么我这位同工就说：牧师，我真的不明白。”为什么总是你讲话呢？我做工，你只是开口，那我就要在电脑那边把它打出来，而且真正是我在打，我做出来的签名是你，我真的受不了。有这感觉吧？对吗？以人的角度来看，是啊，是我讲话呀，你做啊，那他就很不开心，他就跟我说：“牧师，这封信照道理是应该我签的。”那我的个性就是说，好啊，你要签就签啊，把欧瑞义换成你的名字啊，就没事啊，就签啊。不过在签之前呢，你要记住，第一，当你要签的时候呢，你必须跟主领牧师呢、道理牧师交代；第二呢，你必须跟你区的所有的领袖交代，因为呢，你必须要怎样负责这整个区块。你只要能够说 yes 这2件事情，换名字你签哦。那这位同工就说：“你好麻烦啊，牧师。”只是签个名，还要负责这个负责那一个，真的很麻烦，我真的受不了。那我就不签吧。我说你签不签是你啊，弟兄姐妹，听起来很简单的一件事情，对吗？如果你真正了解的话呢，你可以知道是发生了什么事情。所以刚好有个牧者走过呢，我们在对话里面，他就听到了，他就去跟我的主理牧师，那时是道立牧师。他就跟道立牧师说：“哇，这个同工坏蛋了，欺负欧牧师。”那我就被叫进去了。道立牧师就问我：“什么事情啊？我听说你被欺负。”我说：“没有啦，谁欺负？没有啦。”他说：“有神学生或者传道真的不听话。”我说：“没有啦。”他说：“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就为了一封信，你签我签，到底谁签？”那我就解释给牧师听了。我说：“没事。”他说：“你把那神学生或者传道呢，把他叫进来。”让我骂一骂，顺就顺啊！我说牧师不要这样做，你把他交给我是我的责任，来教导他。如果他做的不对呢，是我教的不好。那如果你要骂就骂我吧。好，我这个牧师看着我，他说我骂你干嘛？你都没做错事。我说谢谢。那你不要骂。那如果你要骂这神学生，让我有机会我自己骂，因为我自己带的，我就退出去了。我也没有骂这神学生，我也没有多讲，就讲1天、2天、3天。第3天呢，我这神学生来了，或者那时候是实习传道，他就跟我对话。他说：“牧师，我可以跟你讲话吗？”我说：“可以啊，什么事情？”他说：“牧师，这3天为了签名的事情，我真的很生气。可是，在生气的当中，我去仰望上帝祷告。那我说：上帝说了什么？他说：上帝只说这句话，所以我必须来跟你谈一谈。我说：说什么？上帝说：如果你真的爱我，你说很容易，你爱我，你忠于我，可是你看不见我。那我给你一个牧师，你可以看得见的，也可以服侍他的，也能够爱他的。
那为什么你不可以爱他？为什么你不可以服侍他？为什么你不可以忠于他？为什么你总是呢跟他有的没有的？圣灵跟他说，这叫做不顺服，这叫做不尊重。他哭了，是个男生，他哭了，他说：“牧师，我正式跟你道歉，因为我真的得罪了上帝，因为我得罪了你，我没有好好服侍你，我也没有好好的顺服你，你就是这么包容，你就是这么的来给。可是圣灵自己本身来教导我，圣灵本身亲自的来，使到我能够反省。我感谢上帝。”他说：“牧师，从今天开始，我要完完全全的爱你，我要完完全全的来服侍你，而且我不会顶撞你，而且我也不会在你的背后呢讲你的坏话。”弟兄姐妹，记住，当你我的生命呢有牧者管教，有属灵领袖管教，这是好事，因为这是爱。当你我的生命呢没有属灵生命的管教，属灵领袖的管教，你要上帝亲自管教的话，不要等到那时候，那管教是很痛苦的，而且那管教呢是很严厉的。所以我跟我同工讲，当牧师在管教你的时候呢，是因为爱。我跟我的在整个呢传道也好，神学生也好，我说我们牧者管教你是纯粹是爱，不是为了什么。可是当你不愿意受管教的时候呢，你要面对上帝。当你在背后呢批评论断牧者的时候呢，你要面对上帝。我们虽然呢可能也听得见，我总是跟我的同工讲，我不管的，因为嘴巴是长在你身上，你必须有一天跟上帝交代。当你呢回到上帝那里，有一天我们说在世上所说的话呢，全部要交账的。所以跟你左右旁边讲，那乌白乱珠讲啊，莫乌白乱珠讲哈。所以我每次跟我同工讲，我说呢，神给我们一张嘴巴，很感谢上帝，就一张嘴巴，因为两个眼睛对吗？两个耳朵啦，两个鼻孔啊，就一个嘴巴。所以我想象，如果是两张嘴巴的话，不得了。这边也讲，后边也讲，我们这边讲虾米呢？有没有想到神造我们就一张嘴巴就够了，不用呢再多讲的。所以在整个生命的里程里面呢，一样的，你我的生命都面对各种各样的挑战。保罗的生命面对各种各样的挑战，你我在这整个疫情的当中呢，可能是真的面对经济上的问题，可能面对婚姻上的问题，可能面对关系上的问题，各种各样。我的同工，他是个训练师，你懂，在这整个疫情的当中，他们这个行业是最糟糕的，马上关掉，因为呢不能够疫情，不能够呢这整个唾液不能够喷出去，他马上没有工作做。他有2个幼小的孩子，当然一个妻子，要听清楚因为一个妻子2个孩子不是2个妻子1个孩子这很不一样的，对吗？呀，所以孩子很幼小，经济真的很没有。那我就做个牧者的，我们都带着爱心。那我就跟他对话，我说我给你一个表格啦，你去填一填。他看了那个表格，他生气，牧师，什么意思的你？你这样这个表格给我是什么意思？我说牧师在帮你啊。什么意思叫你帮我？我说你经济上出问题对吗？没有，我经济还是很好。我都知道你经济已经不好到你必须跟弟兄姐妹借钱了，我都知道了。我说你不要这样子，实际的来填写，你只要填写你的这整个状况是怎样，牧师只要签个名，教会就给你一笔钱了，那你能够过日子，你的孩子可以有牛奶粉喝，阿们，很真实性。可是我这同工傲到不行神造男人，神也造了他们的自尊心也蛮大的，所以跟你左右旁边的男生说，神造的我明白，我们尊重。他就是面子放不下，自尊心太强了，他就生我的气。我说没有什么好生气，我只是实际帮助你。1个礼拜、2个礼拜、3个礼拜受不了了，真的没有钱了。他说，他给我简讯 ，Pastor， 你可以把那个表格寄过来吗？我说你想通了。他说牧师，我再也
填的话，我真的饿死了。我就把表格寄过去，他填了寄过来，我签了个名，教会就帮助他6个月，很实际的帮助。因为真的没钱了，教会能够帮助的就尽量的来帮助。我跟他说，是真的很痛苦，在经济上，在面子，在自尊心，各种各层面，真的蒙羞各种各样。记住，神与我们同在。面子不面子，傲不傲？我每次问，傲气值多少钱？很多时候我们为了那股傲气，那个面子，我们怎样出卖了自己？我们怎样变成小人？傲气，我每次问我的同工，傲气值多少钱？那一口傲气值多少钱？值了你的生命，值了你的一生，值了你在上帝的同在的当中，你牺牲了。因为你的傲，神最讨厌的就是傲，神最讨厌的就是那傲。所以你我的生命必须到个地步说，主啊，我要像保罗一样忘记背后。我们知道我们的脑细胞是存在的，那主啊，在整个过程的当中，让我能够在这疫情的这3年里面呢，不必这么颓丧，不必这么消极，不必这么难过。对，事情发生了，我还是能够信这位上帝在掌管我的生命，这位上帝掌管我的家庭，这位上帝掌管整个教会，在整个上帝掌管整个的国家，整个宇宙万物还是上帝的 Amen。 不要忘记我们不是上帝，不要呢把自己当成是上帝。跟你旁边左右讲，你不是上帝了，跟他讲一声。有的人忘记一声，一起上帝啊，我们不是。所以不要扮演那个弥赛亚的角色，我们回到上帝的面前说，主，我愿意把我这整个的背后，在这整个不如意的过程当中，在生意上，在各方面也好，主啊，我要把这一切呢完全的交给上帝。今天晚上你愿意交给上帝吗？那就站起来，我们大家站立起来，没有人看这任一个人，就在短短的1-2分钟，大家把眼睛闭起来，说，主啊，我宣告你是我生命中的主。在这3年的里程的当中，我有哪些地方真的得罪了你，真的很不讨你喜悦，或者我生命中最挣扎的哪一个层面，我交给你。可能是某个人，我的丈夫，我的妻子，或者我的孩子，或者某某呢领袖，某某人，或者在生命里面你觉得上帝你到底在哪里？你很难过，你很消沉，你很失望，而且很多事情你根本不能够向任何人讲，因为是真的好没有面子。神说他知道，他了解，他明白。今天晚上没有人看见任何一个人说，主啊，我愿意把这一切交在你的圣手的当中，我不再能靠我自己，我要把这个痛苦、这烦恼、这一个人、这个事件、这整个大环境交在你的圣手的当中。今天在你的面前有个盒子，而且这盒子呢，你把它打开，把你这整个3年里面的最挣扎的、最不开心的这整个呢事情也好，人也好，把它交给上帝。说，主啊，在这3年我真的生气了，我交在你的手中，把这整个生气放在盒子里面。主啊，在这3年里面我活得好恐惧，我活得好怕，交在神的手中，把它放在盒子里面。没有人看任一个人，这是你跟上帝的时间，因为你的内心的深处神都知道。让神把这一切拿走吧，拿走吧，对，交给上帝。怎样交给上帝？把这一切呢，就一样一样的把它放在盒子里面。说，主啊，我要放在这整个盒子里面，我的懊恼，我的丈夫，我的经济，我的情感，我的母亲，主啊，我的生意，主啊，我的人际关系，我的身体的健康，我要把它放在盒子的里面，完全的一一交在盒子的里面。当你把你这一切呢交在神的盒子里面，然后把这整个盒子交给上帝，说，主啊，我今天把这盒子完全的交在你的圣手的当中，我把它钉在十字架上，我不要拿走，我要把它交给你。我生命中
主啊，我真的受不了了，主啊，我真的要快发疯了。哪个事情，哪个事件，哪些人，交给上帝。可能是你生命中最爱的人，交给上帝，把它交给上帝，交给上帝，说主啊，我把它交给你，放在盒子里面，然后交给上帝。这是很重要的时刻，因为神在看着我们，神在帮助着我们。当你把这盒子交给上帝了，你说主啊，我要把这一切呢完全交在你的圣手的当中，我不要呢承担，我不要背负。当我今天晚上离开这整个圣殿的时候呢，主啊，我的生命呢是清爽的，我的内心是轻松的，因为有你，我愿意把这一切完全交在你的圣手，因为呢，我要仰望着你。主啊，今天晚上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宣告你是我们生命中的主。在我们的生命的里程里面，主啊，我们有上有下，我们有顺境，我们有逆境，我们有碰到呢好某些人也好呢，使到我们内心里面是真的很难过，或者我们自己的家人，我们最心爱的人，或者我们最亲信的人，主啊，我们都会遇见。主啊，我们今天呢，把这些人都交在你的圣手。主啊，把所发生的事情呢，放在你的圣手的当中。主啊，把这整个大环境交在你的圣手的当中。主啊，你垂听你的孩子们的祷告。主啊，我们都把这整个盒子完全交在你的圣手。所以我来到你的面前，我宣告，上帝，你在垂听我们的祷告。我奉耶稣基督你的圣名，反对一切的一切呢，完全不属神的，完全的不属神的，这整个一切不圣洁的这话语，不圣洁的这整个活动，不圣洁的关系，完全的粉去掉。因为这整个呢，上帝，您的百姓是属于你的，是活在你的圣洁的当中，活在你的宝血的遮盖当中。所以主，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把一切不属神的，从内心里面的完完全全的来粉去这些不属神的，也命令这一切完全的离开。主啊，我们宣告，我们是在你的宝血的遮盖之下。主，我们感谢主，我们现在呢，让你的爱，让你的平安，让你的喜乐浇灌在我们的灵里面，使到这生命的一生都有您的平安，都有您的喜乐，都有上帝您的盼望在我们的生命的当中。主，我们感谢，奉你的名我们祷告，阿们。大家请坐，让我把信息讲完。好，再最后还一段。当我们能够呢，把这整个背后呢，我们在生命里程里面所面对的交给上帝，那么我们才能够说，主啊，我们像保罗一样，能够努力的怎样面前的向着标杆来直奔。所以今天你要记住，当你要向前奔跑的时候呢，我们总是会面对挑战。当你我准备了这整个心情，当你我决定好了，过去的交给上帝的，轻松了，那么我要奔跑才能够向前的来奔跑。当你我要向前奔跑的过程当中，记住，我们总是会面对问题。现在请问你有没有人没有面对问题的，请举手。都有，对吗？生命中总是会面对问题的。当你我的生命中呢，知道我们必面对问题，当我前进的过程当中呢，一定会面对问题，那么就是没有问题了。听得明白我的信息吗？我再讲一次，当你我呢能够了解前面是有问题的，而且我们都知道是肯定包有的，就像新加坡吃榴莲，包吃的榴莲是最开起来一定好吃的。所以当你我能够知道是有问题的，那么前面的道路就没有问题了，因为好的开始，成功的一半。当你我能够接受呢，在活在这世上呢，要前进的过程中一定面对问题，那就是没有问题了。因为我们能够勇敢的向前的来向前奔跑，向前的奔跑，而且问题是 normal， 就是正常的，反而没有问题才是问题。听得明白吗？有问题是正常的，没有问题反而要更担心，因为没有问题反而不正常。当你我呢在灵里面更加的放松的时候呢，魔鬼攻击我们的时候，我们总是觉得一切都没事，魔鬼就趁这个机会攻了。当你我的关系在最好的过程当中呢，我们都自以为是没事了，魔鬼已经站在那里，停在那里了，趁机进入了。就是在我们在最不警醒，都以为一切都 OK 的过程当中，他来了，他静悄悄的来了。魔鬼有没有来说：“嘿，我来了，欢迎我吧？”有吗？如果有的话呢，你就欢迎他吧。魔鬼来总是静悄悄的，当你认为没事，什么都顺的时候呢，他来了。其实他都在身边，在等候有时间、有机会攻击，所以要警醒祷告，要警醒
懂得怎么样活在神的恩典，活在神的旨意。所以保罗说呢，当我能够面对呢前面的问题的时候呢，而且我知道在面对问题的过程当中呢，神给我们盼望。神的盼望呢，就在这整个呢生命的当中，神给我们喜乐，神给我们爱，而且神与我们同在，阿们。而且神与我们同在，神与我们同行。当你我的生命呢接受了耶稣基督的圣灵已经进入你的灵里面，圣灵与你同在，圣灵与你同行，圣灵给你智慧，圣灵带领你前面的道路。所以保罗说呢，我能够向着标杆的来直奔。今天你我呢要向前奔跑的过程当中呢，请问你谁是你的标杆？是某人吗？是我的地位吗？是我的头衔吗？是经济吗？是谁？是耶稣基督，阿们。是耶稣基督在我的面前，所以当我的生命能够焦点的仰望着他的时候呢，我向着标杆直奔。我说主啊，你就是我的焦点。主啊，你走在我的前面，你也走在我的后面。主啊，你也在我的左右，你环绕着我，你保护着我。我进出那个地方，我每进去的时候呢，我同工都会哭。他说：“牧师，你可以不要去那个地方吗？”他都不愿意帮我买机票。我说：“就定吧。”他说：“牧师 ，You make sure you come back， 你要肯定你回来。”我说：“我尽量。”我知道，当我踏出去走进这个国家，我可能都不可能再回来了。可是呢，神说就去吧，我就去了。我每次踏进去呢，我们就说随时都会被捉，随时都会这个，随时都会这个，那么就凭着信心走吧。我说主啊，你走在我的前面，你带领着我的脚步。那有人问，那么他们在你后面？诗篇告诉我们什么？大卫说：神在我的眼前，神也在我的背后。那我说神啊，你们在我的左右。经文说什么？诗篇里面，神在你的左右，而且神的膀臂围绕着你。阿们。你可以想象这经文吗？多漂亮！他就在你前面，他在你后面，他在你左右。敌人要怎么攻你？他围绕着你，你就在他的膀臂的当中。神紧紧的围绕着你，捉着你。所以当我飞出去的时候，我同工他很害怕，我再给他个电话，给他个简讯，他们就很紧张的不得了。我只跟他说：为我祷告，让我能够平安的回来，平安的出去，平安的回来。所以我每次回来，他们都很开心。Pastor, you are back. Yes, 你回来了。荣耀归给上帝，因为神的保守，你信得过这位上帝把你带出去，他也能够把你平安带回来。为什么？因为呢，向着标杆，你我聆听的是上帝的声音，你我呢看的是神啊。我们在奔跑的过程中，你就是我的意向，你给我的意向，你给教会的意向，你给我这整个生命的命定，我就奔跑吧，因为你在我的前面。阿们。所以弟兄姐妹，勇敢的向前奔跑吧，不要让疫情成为我们的借口，不要让疫情成为呢阻挡我们走在神的命定的当中，也不要让教会呢因为疫情的关系呢不能够继续的成长，继续的来发展。不对的，在疫情的当中我们要更努力，在疫情的当中我们要更加的来传福音，因为有好多人需要我们这位上帝，他需要，好多人很需要。而且最棒的就是保罗说什么？要得到神在基督耶稣里面从上面召我来的奖赏。你我在奔跑的过程当中，最终你要听到的是那一句话，我们都知道迟早有一天我们必回天家。阿们。那么有什么这么害怕？确诊又怎样？神与你同在吗？如果真的需要回家，我知道我回的是天家，上帝在等着。那么干嘛这么害怕？干嘛不能够出去宣教？干嘛不能够凭着信心走出去？智慧跟信心。保罗说最终我怎样召我来的，我要得到奖赏。这奖赏是什么？来进入漂亮的一句话，很快你的速度。接下来我们一起念。主人说：好，你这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你在不多的事上有忠心，我要把许多的事派给你管理，可以进来。
享受你主人的快乐。马太福音25章23节，把它背起来。今天的经文，有一天你我回天家，我只期待的只是能够听到耶稣跟我说，我的主人跟我说，良善吧，又良善，良善，心中没有扭曲，心中没有罪恶。良善的人是守节清心的人，以上帝为中心，不是一个人。你根本不是在建立你自己的君王，你不是那君王，你不是在建立自己的国度，不能。但你我呢，建立自己的君王，以为自己是君王 ，I'm somebody， 我就是那君王，建立自己的国度，你把神的荣耀抢走了，你得罪了上帝了，千万不要，千万不要。讲得更白，玩不起这个游戏，玩不起，得罪不起。我只跟上帝说，主啊，有一天我真的要回到你的天家，我只希望我能够听到这一句话：良善、守节清心的人，必遇见这位上帝。心中呢是怎样圣洁的？上帝是圣洁的，所以又良善又忠心的仆人，忠于这位上帝，忠于上帝给你的教会吧，忠于上帝给你的牧者吧，忠于上帝给你的属灵领袖吧。如果连世上的最基本的领袖呢，你看得到的都不能够忠心，那么请问你怎么忠于这位看不见的上帝？就像我所分享的，我的神学生，我感谢主的，我这位神学生他敬畏上帝，他认罪，他祷告，他道歉，而且呢很棒，我把他带到那很棒的，成为一个很棒的牧者。今天我们是否能够说，主啊，让我能够成为一个忠心的仆人，一个真正属神的孩子是仆人，一个真正属神的领袖呢是一个仆人的一个心肠。耶稣来了，不是摆在那边做个君王你服侍我，而是一个真正的仆人，是来到这世上，我怎么能够帮助你？我怎么能够成全你的生命？一个真正的有生命的领袖，是我站在这里，我在这个人群的当中，我怎么能够成全你在上帝的命定？不是我的命定，不是我给你的计划，而是神给你的计划。我身为一个牧者的，我身为一个区长的，我身为组长的，我身为一个长子的，我怎么能够成全上帝给我的羊群，上帝给我的百姓走在神的道路？那才是真正的牧羊。阿们。那才是真正的领袖，因为你带这个仆人的心，我来到这里，我怎么能够实际的帮助你？我怎么能够实际的不让上帝给你的恩赐、给你的恩膏完全的发挥出来，而且让你能够呢走在神给你的恩膏，给上帝给你的潜能完全的发挥出来。我总是跟我同工讲，什么胜于狼？记住那个谚语，就是说有一天你比我聪明，你比我厉害，青出于蓝更胜于蓝。我跟我同工讲，我要看到的是青出于蓝更胜于蓝。有一天你要比你的牧师更聪明、更厉害，而且做得更棒、更大，那就是我的成功。阿们。这是多么重要！你要能够讲出这句话，你的心的这整个度量要多大？只有神的国度。这句话我从我的前任道地牧师跟我讲，他把我叫进来，我知道他很喜欢我。他说 ：“Chris 来。”我就说：“牧师，你要什么？”好，他洋人我们都讲英文。他说 ：“Chris， 记住，我要你有一天去宣教的过程当中，要做得比我好，而且做得比我大。没有东西，他就这样讲。当然，他不会讲青出于蓝胜于蓝来，因为他不会，他是洋人。他没有东西说 big must be bigger than me, everything big big。我就说，我心里在想，哎呦，刚才说 big big 没起来了。”因为他这么有经验，而且呢，他这么棒，这么有恩膏，就我在跟着他的时候，他就这样传给我这观念。他说：“记住，有一天你要比我更好，你的牧师好，你要比我更好。”他说：“如果当你能够做得比我更好呢，就是我的成功，因为我很成功的把你带大，而且走在神的命定。这种牧者好吗？很好。”他说：“小易，你有空吗？”我说：“什么事？”陪我去印度。我说：“牧师，我在台湾呢。”他说：“这个时间你有空吗？”我说：“我在台湾在教课。”他说：“可以换一换吗？”我说：“一换就很糟糕，很多时间，很多教会要调。”我说：“你叫我去印度干嘛？”他说：“我要你坐在一个5万人的教会，在整个研习会是5万人，我要你坐在那里5万人。”我说：“是你讲员，又不是我是讲员。”
他说：“我愿你坐在那里。当我去讲道的时候呢，对着5万人讲话，我愿你坐在那边，也感受到有一天你也跟着5万人讲道。”阿们。这就是我的牧师。没有自私的，我怎么能够成全你？仆人，一个真正的仆人，带这个仆人的心，他是个属灵的领袖，他带领整个教会向前走。一个真正的属灵领袖带这个仆人的心，一个真正的属灵领袖呢，有神给的这整个领导的能力，把教会带着上帝的意象，从神的来意象，带着呢整个教会向前的迈进。那么最终神说什么？进来吧，我很喜欢讲进来吧，主人的 party， 来到主人的 party， 一起享受呢我给你的快乐，我给你的喜乐。请问你够了吗？这样一天主人跟你说，良善忠心的仆人，我不怕笨的人，世上没有笨的人，我怕的是又聪明呢又恶的人。最终我说，主啊，让我能够呢成为那良善又忠心的仆人，让我能够享受上帝你主人的快乐，那就足够了。 Amen。 我们大家站立起来，我们一起的来仰望上帝，我们一起的来到上帝的面前说，主啊，不论疫情没有疫情，不论是怎样的状况都不要紧，我还是能够向前的奔跑。不论我面对的是怎样的，我没问题，因为我有这位上帝呢，他就是我的上帝，他就是我的标杆，我就向前的来奔跑。那这生命能够继续的来向前的来奔跑，不是靠着你自己，而是靠着从天而来的能力，从天而来的恩膏。恩膏是什么？恩膏就是圣灵，不是靠你自己的能力，不是靠你多聪明，不是靠你多厉害，不是靠你的小动作能够完成什么。小动作是最厌恶的，是最不好的，是最臭的。我们必须来到上帝的面前说，主，给我一颗手洁清心的心，让我能够靠着你圣灵来奔跑。在奔跑的过程当中，是因为你才敬拜主可以上来，是靠着你，因为呢是你完完全全。我知道你要唱圣灵充满，对吗？牧师可以要求深不见底的爱，转去深不见底的爱，然后进入这一个，因为你我的生命需要神的爱。这首深不见底的爱是很有恩膏的一首歌。我们来到上帝的面前，今天晚上我知道不在于我们能够说多少，来到这里就是遇见这位上帝吧，让圣灵摸着你的生命，说，主啊，我都要遇见你。当我遇见你的时候，让你的爱浇灌我，不论我做的多做对做错，神让你的爱浇灌我，让你的爱来医治我，让你的爱来充满着我，让你的爱满溢的流出来，使到我能够爱我身边周围的人，使到我能够继续的向前的迈进，使到我能够继续说，主啊，跟着你的标杆来直跑，主啊，使到我能够更加的来合一，使到这教会更加的成长，使到我的家庭、我的婚姻、我个人与你的关系更棒。阿们。所以这祭坛是打开的，可能你们没有这个习惯，有吗，牧师？这祭坛，好，祭坛就是这里，没有人看着任何一个人，这是你跟上帝的时间。你要来到祭坛的面前，找任何一个角落都可以，站着、跪着都可以，就是回应上帝，说，主啊，靠着自己的爱是真的很有限，我要靠着你的爱，因为你的爱没有条件，你的爱到哪个地步深不见底，你还是爱我，不论我是怎样的，你还是爱我。当我能够活在你的爱的当中，恢复我的生命，主啊，我来到你面前，让你的恩膏膏抹着我。今天你我不只是靠着恩膏，你我必须要从神的来爱，因为只有神的爱能够化解一切的误会，只有神的爱使到我们可以多走好多里路。所以这祭坛是打开的，你可以来到那任何一个角落，
来祷告，说主，我愿意献上我自己，让你的爱充满着我吧，让你的圣灵充满着我吧。没有人看这任何人，这是你跟上帝的时间。圣经里面说，天父何等爱我，不管做对做错，爱我一样多。认识你之后，不再为自己活，愿圣灵帮助我。弟兄姐妹，我鼓励你走出来，说主啊，不要来为我自己祷告，不为任何人，为自己。你勇敢的来到上帝的面前，说主啊，浇灌我吧，来走出来，勇敢的走出来，勇敢的来回应上帝给的爱。深深认识我，我每一个头发，天父你都细数过，恩典如繁星一样多。圣经里面说，天父何等爱我，不管做对做错，爱我一样多。认识你之后，不再为自己活，愿圣灵帮助我，能经历你感动。深不见底的爱，没有别处能找到。按你心想造我，深深认识我，我每一根头发，天父你都细数过，恩典如繁星一样多。深不见底的爱，没有人能找到。按你心想造我，深深认识我，我每一根头发，天父你都细数过，恩典如繁星一样多。我们大家闭起眼睛，没有人看着任一个人。你说圣灵，我需要你的触摸，我需要你的爱，我需要从你而来的爱，我需要在整个过程的当中，主啊，我需要从你的而来的爱，使得我能够继续的向前的奔跑。我的内心需要得到医治，主啊，我的生命需要你的爱来充满来医治。今天没有人看着任一个人，你知道你的生命里面需要从神而来的爱来医治你，来浇灌你，来恢复你的生命。把手举起来，没有人看这任一个人，只是你跟上帝，你个人的生命，你的婚姻或者你的家庭。你说主啊，我需要从你而来的爱，我不能够再靠自己，我真的枯干了，我真的很像是透支了。主啊，我需要从你而来的爱。主啊，让你的爱深深的来浇灌，领受，敞开你的心，因为我相信今天晚上神要医治你，神要恢复你的内心，让你的内心不再是破碎的，让你的内心不再是怎样是伤透的，让你的内心不再是怎样挣扎的，而是沉重的，而是来到上帝的面前说：主啊，让你的爱深不见底的爱来浇灌吧。现在主耶稣，我宣告，主啊，我现在祈求，让你那无条件的爱，深不见底的爱，深深的来浇灌，深深的来浇灌，现在完完全全的来浇灌。因为神啊，你的话语告诉我们，
我们到底有多少根头发，主啊，你都知道。主啊，这生命乃是属于你的，跟着你的形象，跟着你的样式所造的。神啊，你认识我们每一个人，在这整个生命的历程的过程当中，你认识呢我们的生命里面的历程。主啊，上上下下，哦，主啊，都有你。所以主啊，我们宣告现在，让你的爱来浇灌，让你的爱来医治整个内心里面的深处，让你的爱深深的来恢复这生命，让这生命拥有上帝你给的丰盛，在整个应许。主啊，让这整个生命能够呢再次的与你建立那美好的关系，让这生命能够往远走出呢这整个过去呢所得到的伤害，而且从你那里得到医治，因为你的爱就是那深不见底的爱。主啊，让你的爱现在深深的来医治，深深的来医治，深深的来恢复呢这整个生命中呢上帝你所给的。主啊，我们也宣告，让这生命活在上帝你的恩膏的当中，活在上帝你的丰盛的应许的当中。主啊，我们谢谢你，我们在唱的深不见底的爱，把手举起来，闭上眼睛，领受从神而来的爱。不敢，不要急着，让圣灵摸着你。今天晚上也让圣灵跟你讲话。圣经里面说，天父何等爱我，不管做对做错，爱我一样多。认识你之后，不再为自己活，愿神灵帮助我，能经历你感动。深不见底的爱，没有别处能找到。按你形象造我，深深认识我。我每一根头发，天赋你都细数过，恩典如繁星一样多。深不见底的爱，没有别处能找到。按你形象造我，深深认识我。我每一根头发，天赋你都细数过，恩典如繁星一样多。深不见底的爱，没有别处能找到。按你形象造我，深深认识我。我每一根头发，天赋你都细数过，恩典如繁星一样多。领受，我们闭上双眼领受神啊你的爱，深不见底的爱，让你的恩典如繁星一样多的浇灌在我们的生命。现在此时此刻，摸着我们的内心深处。哈利路亚！更多，神啊，让你的爱，深不见底的爱，深深的来浇灌，深深的来充满，深深的来恢复。主啊，恢复我们所失去的，恢复当你所应许的是丰盛的。主啊，恢复百倍的来恢复，使到我们这生命永远活在丰盛的祝福、丰盛的应许的当中。主啊，我们谢谢你，我们谢谢你的爱，让你的爱、你的平安、你的喜乐、你的盼望永远浇灌在我们的内心深处，也让你的宝血的遮盖厚厚的遮盖着我们，也让你的荣光永远围绕着我们。
成为那盾牌，保护着我们，保守着我们。奉耶稣基督你的圣名，我们祷告，阿门，阿门。给上帝一个掌声吧！我把时间交给你。最后一首，弟兄姐妹，我们要来领受神的恩膏哦。这个时候，我们恳求神给我们更多坚固的信心。弟兄姐妹，我们用这首歌进入到神的信心里面哦。我们用这首诗歌来领受神丰盛的应许。来，手借给我。主赐给我不动摇的信心，海浪之中，你伸出大手拉住我，救出去我心中所有的怀疑，旷野之中紧紧跟随主我主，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常念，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刚强壮胆的前面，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常念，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心在水面的气息，刚强壮胆的前进，我的神必在前面为我征战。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只要相信就必得着。我的祷告，无论求什么，只要相信，只要相信，只要相信。只要相信，只要相信，就必得着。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常念，疑惑之中我仍然祷告，心在水面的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进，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征战。海浪之中，海浪之中，我必不沉沦；旷野之中，我必不迷路。不退缩，也不害怕，不动摇，也不放弃。因我深信你应许不改变。困难之中，我仍然
挫折中，我仍然祷告。心在水，变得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行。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挣扎。心在水，变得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行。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挣扎。心在水，变得信心，刚强壮胆的前行。我的生命在前面为我挣扎。哈利路亚！将一切荣耀归我们的主，赞美主！我们要让一切的荣耀归给你。主啊，你是那赏赐万有的，主啊，你是赏赐丰丰富富的，甚至我们的信心都是你所赏赐的。即使是在困境当中，神啊，我们要赞美你，我们要称谢你，我们要荣耀你，因为你是帮助我们度过艰难，帮助我们进入到你的恩典，帮助我们进入到神你的应许的主。哈利路亚！再一次将神荣耀归给我们主。哈利路亚！主，我们感谢赞美你。天父上帝，你已经将应许在基督里面赐给我们，赐给敬畏你的人，无论大小，主你必赐福。主你是必赐福，不是可能赐福。谢谢耶稣。今天我们一起在这里祷告，神透过你的仆人，在刚刚透过祷告，我们支取属天的能力，我们支取属天的恩典。主啊，我们支取从你来的信心。你知道，可能我们个人正面临我们的工作、我们的经济、我们的婚姻、我们的许许多多的困境，但是在你没有难成的事。主，你让我们忘记背后，这背后可能是困境，可能是难处，可能是伤心。主，你赐给我们属天的信心，就是要面对前面的道路，向着标杆直跑。谢谢主，你要赏赐我们从天上来的奖赏。主，我们要在你的面前领受你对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称赞，又忠心又良善的仆人。我们要与你同在，你要与我们同在，享受主人的快乐。谢谢耶稣，因为你十字架的救恩，我们能够坦然无惧来到主施恩的宝座面前，因着你的宝血洁净我们，释放我们能够大胆的来到你的面前，大大的张口，你必大大的充满。天父上帝，继续用你的爱，你的慈神爱所来吸引我们，来牵引着我们，来环绕我们。你知道我们在困境当中流多少眼泪，你用你的慈爱来保抱我们，你用你的慈爱来扶持我们，你用你的慈爱来护卫着我们。主圣灵，我们恳求你来，你的灵在哪里，哪里就有自由。你的灵在哪里，你的话语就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你的灵在哪里，叫我们想起耶稣的话。耶稣的话使我们能够得着力量，使我们不致放弃，使我们更有盼望。谢谢主，让我们借着祷告、祈求和感谢，就来亲近你，天天来亲近你。你就将那出人意外的平安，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要在基督耶稣里面赐给我们，赐给你的儿女，赐给凡大大张口的人。谢谢耶稣，谢谢耶稣，我们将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
请你将你的平安、喜乐跟盼望归给敬畏你的人、呼求你的人，就是你的子民，就是此时此刻，不管是在现场、在线上的，主，我们奉你名来祝福。愿你施恩下来，让我们突破我们的困境；愿你施恩下来，让我们进入到你丰盛的应许里面。谢谢耶稣垂听我们同心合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Amen。我们再一次拍掌，将荣耀归给我们主。好嘞，弟兄姐妹，跟你的旁边说，神的恩典够你用，神要带领你进入到他丰盛的应许里面。哈利路亚。我们请坐。